手帕遮脸，一见到媒体就闪。她是梅磊集团前董座蔡茂珍的女儿蔡玉薇，她被列为证交法内线交易罪的被告，经过漏夜问讯，虽被谕令无保请回，但看到镜头还是能闪就闪，在律师的陪同下小跑步离开北检，跳上黑头车快闪离开。而她的父亲蔡茂珍则被谕令200万元交保，并限制出境出海，她用蓝色外套直接包过头部，非常低调。我们要不要稍微解释一下？侦查不公开，现在谢谢。检方调查发现，被动元件大厂国巨在去年四月间以33.65亿元的价格公开收购军药的全部持股，旗下电缆厂再以换股的方式100%持有梅磊的股份，借此巩固全球被动元件龙头的地位。然而检调查出，国巨前财务主管谢登轰在并购案时疑似透过妻子购买了100多张的梅磊股票，另外当时担任梅磊集团董事长的蔡茂珍也涉嫌在国巨要并购军药时透过女儿大举买进100多张的军药股票，怀疑是有内线交易的状况。昨天大动作对涉案的嫌疑人进行搜索，经过漏夜问讯，除了梅磊的前董座蔡茂珍以200万元交保以外，他的女儿以及谢登轰都无保请回。